创世纪第7章，洪水。耶和华对挪亚说：你和你的全家都要进入方舟，因为在这世代中，我看你在我面前是个义人。凡洁净的牲畜，你要各取7公7母；不洁净的牲畜，你要各取1公1母。天空的飞鸟也要各取7公7母，为了要留种，活在全地面上。因为再过7天，我要降雨在地上40昼夜，把我所造的一切生物从地面上除灭。挪亚就遵照耶和华吩咐他的去做。当洪水在地上泛滥的时候，挪亚已600岁。挪亚同他的儿子、妻子和媳妇都进入方舟，躲避洪水。洁净的牲畜和不洁净的牲畜，飞鸟及所有爬行在土地上的，都一对一对，有公有母，到挪亚那里进入方舟，正如神所吩咐挪亚的。过了7天，洪水泛滥在地上。挪亚600岁那一年的2月17日，就在那一天，大深渊的泉源都裂开，天上的窗户也敞开了。40昼夜有大雨降在地上。正在那日，挪亚和他的儿子闪、含、雅弗，以及挪亚的妻子和3个媳妇，都一同进入方舟。他们和一切走兽各从其类，一切牲畜各从其类，地上爬的一切爬行动物各从其类，一切的鸟，就是一切有翅膀的飞禽，各从其类，凡有生命气息的血肉之躯，都一对一对到挪亚那里，进入方舟。凡有血肉的，都1公1母进入方舟，正如神所吩咐挪亚的。耶和华就把他关在方舟里。洪水在地上泛滥40天，水往上涨，使方舟浮起，方舟就从地上飘起来，水势汹涌，在地上大大上涨。方舟在水面上飘荡，水势在地上极其浩大，普天下所有的高山都淹没了。水势汹涌，比山高出15肘，山岭都淹没了。凡有血肉在地上行动的，就是飞鸟、牲畜、走兽和地上成群的群居动物，以及所有的人都死了。在干地上，凡鼻孔里有生命气息的，都死了。耶和华除灭了地面上各类的生物，包括人和牲畜、爬行动物以及天空的飞鸟，他们就都从地上除灭了，只剩下挪亚和那些与他同在方舟里的。水势汹涌，在地上共150天。